来回的揉压着韩国大白菜，一次一次的费工处理，为的就是能够做出美味又正宗的韩式泡菜。来台15年的朴信勇，用最自信的韩式料理征服了许多台湾人的胃。他说，韩国泡菜多达200种，又因为地区口味又有不同，但不论是哪一种，他说都要用真心才能够让味道可以入味，可以发酵。真心还有食品一定要人养心的关系，里面材料一定要各式，刚刚 看到的是各式各样水果类啊，什么都通通进去的话，一定发酵出来。人都一样，慢慢慢慢发酵出来的时候，比较人情啊，还有什么人的味道出来，就是真心很重要。曾经担任韩国亲善大使，也曾拿下新一名料理比赛冠军的朴信勇，大家都称他为朴老师。虽然现在开设的摊位就隐身在新店区如意街内的市场当中，但仍有不少死忠顾客想尽了办法找到他。因为不论是泡菜、猪肉、杂菜、冬粉、海鲜煎饼，又或者是各式各样的韩国小菜，只要吃过朴老师的泡菜或韩式料理，绝对难以忘怀。找不到你了，这个中华都找不到，新店还有台北全部找不到，网络 有一天18000多人跟着我找，终于找到，后来来啊，后来哇很感动，一个 LINE 啊加入的时候，哇老顾客都找我了，因为我能很感动，不是钱的关系，妈妈的味道一定要大家都喜欢这样。去年在市场内开设摊位，让不少人好奇，在疫情之下哪来的勇气开店。朴信勇说，他就是有这股勇气，也有自信自己的泡菜和料理会让大家喜欢。而之所以选在市场内，他则笑着说，因为这里有满满的人情味。水果一起分享吃，地瓜一起吃，南瓜一起吃，哇没想到，好了，我小菜小的给你啊，我们大家都互相帮忙啊，这样啊，一份就这样的文啊交流的感觉。有着优雅气质的朴老师总是强调，做料理做泡菜就是要真心、耐心和用心，甚至是在做泡菜的时候还会跟泡菜对话，要泡菜变得好吃。就是这份心意，来自韩国正宗味道的美味料理，深深让每一个人吃了就爱上。记者陈小丹采访报道。